你要教教我。最怕遇见谁？从胜负上来说，我最怕遇到长得帅的又会跳舞的。长得帅。我叫郭宇昂，是一名京剧演员，所学的行当是梅派青衣。完了，空气沉默了。我是一个特立独行的京剧演员，我很喜欢做戏腔跟流行音乐的一个结合吧，不拘泥于传统，逆流而上。我跳舞了。男模吗？哇，你好帅呀、啊！没有，你念出来。哇，他好帅啊！先跟他比比颜值，怎么称呼？我叫严。严。啊，严啊！哇，好可爱啊！弟弟来，弟弟来。你好，你好。黄文锦。对对对。哇，你2005年的，我比你大了10岁。你们会让中年人感到有危机感。哎，你几年？我97年。你离30还有4年，我离30还有2年，差一点就来不了这个节目。我是文锦，今年18岁，感觉我跟猫猫脱不开关系，所以大家都叫我小红喵。JYP China 很多前辈都是光芒万丈的，我们不能丢脸，不鸣则已，一鸣一定要惊人。你好，这是我的贴纸，我会给每个人一个。好的好的。这是我的贴纸，就是每个人会有一个。谢谢。我是严，来自上海，身高187，唱跳歌手。我是派，我比较喜欢吃的是香芋派。我大概有1年多的时间没有登上过舞台，像这次节目其实对我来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，也是一个全新的开始。有几个您都知道，也还都是有些代表作的，就是他们的歌还都是年轻人喜欢的。对。小曹同学，他是上海音乐剧的艺考的第一名，然后现在是2年级学生。李阳新是一个创作歌手，然后他写过一首歌叫《有谱》，音乐上非常的有思考。嗯。然后童宇是他这几首歌都很红，也是创作歌手。赵熙对非常会唱。庄定新在香港发展的。朱诗薇纽约大学的最佳歌手。真的呀。嗯。裘一文他觉得他是摇滚，其实我觉得他特民谣，风格是够全面。看着年轻人就觉得哇都喜欢。他们都有很强的能力以及学识，这也正是年轻拥有的最大的力量，因为你有无限可能。我觉得我这个超可爱。爷爷。可以不要看我吗？为啥？我很害羞。恭喜所有选手集结完毕，解锁任务第一关现在开启。派世界有两位神秘的大玩家，因为超龄已被封印。大玩家，他们必须获得最具年轻特质的个性标签才能被解救，闯关之门才能开启。Oh my god， 等了。请所有男生前往1号封印房间，请所有女生前往2号封印房间，解锁封印。打扰了，打扰了，对不起。老少，老少。哎，没有老师。哈哈，没有老师。哎呀，老少，老少，站着吧，站着吧。哦，好好好。
我是被封印在这里的大玩家，快帮帮我解除我的封印吧，欢迎大家哟，欢迎你们，好久不见。 Hello 坐坐坐坐坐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被那个封印的大玩家之一。老师好，老师好。快帮我想一个新的个性签名，还有名字。那老师，你觉得你的个性签名更多的是提醒你自己、给你自己看呢，还是说展示给别人的一个形象呢？哇，你们这么厉害。其实我之前的个性签名并不是个性，其实我内心是这个贼愤怒那种。老师会怎么样去选择自己的人生剧本？是过程很艰苦但是结局非常好，还是过程很顺但是结局就非常普通？我这个条问得好，好深啊。老师提问，平时生活中什么事能让您破防？哇，这个好。就是对，我一会儿回答你，我脑子卡壳了。导演组快救我，他们不是要解救我，他们是要把我继续封起来。牛哇，他们都有很强的能力以及学识，哇，真的是不太好应对。老师，就我想问那个问题，母鸡它在孵小鸡的时候，然后它会想什么？它会想说，是它会想说，待久了有点硌，我是不是换个位？如果有一天我可能去卖鱼卖花了，你会支持吗？那为什么你卖鱼卖花需要我的支持呢？你想下班吗？大多数的时候，我还是享受我的工作的。我有没有幻想过自己变成一个什么物体？我不会有这么就是浪漫的幻想。感受生活和跟规划生活，你更习惯于哪个方向多一点？就在规划的生活里面去感受生活。好，怎么克服紧张？让紧张把你带到一个更好的状态，而不是被紧张捆绑。如果你回到你18岁，你会做什么不一样的事情？可能不会再做主持人，有机会再来一遍，为什么要重过一样的人生呢？跟何老师非常厉害，他是最好的老师。听他说话就如沐春风，我能从他身上学到很多东西。我天哪，我真的，哎呀！导演组，快救我，快救我！来吧，欣赏你们的脑洞。主人叫史师傅。灰色拉比兽，心软大哥大，云青春。青春呢，就是何老师现在已经都49岁了。我不是扎刀啊，我的话我是才满18岁。好，OK， 你青春。不是，做得好。不是那个。聊爆了。哇，这个我好喜欢。叫暴走的牛油果，我写的。在一个静谧的午后，我唯一知道的就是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哦，这个是苏格拉底的那个话。我选暴走的牛油果。邓典管我叫水，这也蛮好的。水，叫我水。因为我喜欢养鱼嘛。水可以把我喜欢的鱼全部给包起来啊！有的时候我也在想，我们是不是鱼？然后我们其实也被包起来，被关上了。所以我把你叫水，是因为你可以包容所有的事物。哦，这太有竞争力啦！太会了，太棒了 ！Yes！ 我当时说出来之后，我想，哇，有点东西。好，水。Yeah！大家今天都很 relax， 很 chill， 这样玩一天，那明天就 run 一下就变成是对手了。